哥，啊，今儿想吃点什么呢？今儿想买胃口啊，没得胃口，不是啊？有点不想去。老弟啊，我呢是不是找不到我媳妇了哒？那不会吧？跟你说啊，缘分没到。也来一波又一波，想都没得下文了。你自己不够注重，你脸皮厚一点嘛，你怕什么呢？哎呀，我两人就是话少，没得话，也还我给你搞个饭，吃下饭了。啊骑宝马车你一起谈恋爱呀？啊。就一个下饭一点的菜，先把那个火烧大点，先把火势烧出来，烧点茄子，烧点辣椒。这个先可以了，烧到起盒，辣椒，烧到这样就可以了的。烧香了之后，不能用水洗，就那样把它皮撕掉。水洗了不香。很多人说这个黑的不能骑，那黑的其实也可以骑。这大蒜。盐、生抽，开始倒。我们倒得跟稀巴巴一样的。这个就是所谓的农家一盆香。动起来。过去了啊！去。那个下，那个应该是没下完的。看起来不好看，但肯定下完了。很舒服，这个真可以。
要烧的。烧的。哇，那辣椒好辣。这个玩意儿烧了之后不能用水洗。啊。茄子皮蛋辣椒。哎，你开胃啊！开胃。那个玩意儿还可以放什么进啊？哦。切个皮蛋呐，青椒，这里面都有。哇，辣吧？辣起骨头。辣开胃。啊，它下什么？你除了买味道的，可以吃那个菜。这个辣椒感觉比我们的那个土辣椒还辣椒。那没得，那我还敢吃，那个吃了那辣的完全流泪，我们那土辣椒那成了。哎呀！哇！你吃茄子，不吃辣椒。越辣越过瘾。越辣越下饭。今天那个天蛮蓝的。辣吧？然后炒个土豆丝。土豆丝好吃。这个也好吃。哎妈！拿了黑龙关子的发烧。你选皮蛋跟茄子吃。他们那个辣味已经到那个茄子皮蛋里面了。我剁半天了。这个我能吃烧肉饭。你比我能吃辣的。
懂了。